Love from me to you. 大家好，我是 Pastor James 雅晨牧师。最近我们在分享一个系列，叫做侍奉上帝。当我们活出了神创造我们的目的的时候，哇，我们的生命就有价值，就发出光彩。而神创造我们其中一个很重要的目的，就是要来侍奉上帝。上个礼拜我们谈到侍奉上帝第一个重要原则，就是要有一颗对的心。而第二个呢，就是你要有好的技巧。我从小在教会长大，我知道怎么样来唱诗歌，带领这个活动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如果我就觉得说啊，我都会了，就是这么做嘛，很简单。那其实你的服事呢，或是你的成果表现，不但是不会维持原状，反而是越来越没有果效。圣经这个诗篇33篇第三节说到，应当向神唱新歌，弹得巧妙，声音洪亮。哇哦，原来我们在侍奉上帝的时候，我们要有新的一个期待，而且我们要弹得巧妙，我们的技巧可以越来越加强，声音要洪亮啊，永远要有这样一个热情的心。其实不论我们在什么事情上面，在工作上，在侍奉上，在人际关系上面，甚至夫妻亲子之间的关系的相处和建造上面，我们都可以有一个自勉，我可以让自己有更好的技巧，有更好的方式。现在我是一位传讲神话语的牧师，你知道吗？我非常的希望我在表达的能力上面可以越来越加强，不但我希望，相信你更希望，对不对？哇，不然你坐在台下听我讲到，你都会睡着了，或是可以滑手机哈。哇，希望我永远能够有，不但是有个对的心，我也有个越来越好的一个表达的能力呢，好让你们专心到都不想滑手机，专心到都不会打瞌睡。不但是为了让我自己好像这个表现得很好，更是让我的侍奉能够更有果效。所以亲爱的朋友们，不论你在哪里侍奉，用什么方式侍奉，或者是在教会，或是对不同的人事物，让我们彼此勉励，永远可以越来越越心越意的更好的技巧，好让我们能够在我们侍奉上面可以发挥出更大的功能，更大的果效，好吗？ Love from me to you. See you next time.